如果你呈现这样子的内容，至少哦，我觉得你要做这种视觉化，针对这个值的大小，颜色，数值越小，给它越淡的颜色，数值越大，给它可能越偏，需要我们关注的颜色，像红色。好，举例来说，我们现在来去做这个表格的值的视觉化，有听懂哦？记住哦，我们是做视觉化，不是做格式。好，所以首先这个表格。选到这个表格，它出现了八个点，然后接下来麻烦请点值，请点这个值，然后请选择这里有看到吗？设定格式化的条件，设定格式化条件，例如说背景颜色，好不好？我们用背景颜色。就是我们来去设定一个背景颜色，让它与众不同。好，那请问一下哦，我们这一个是值，对不对？值，然后这个值呢，有最小值，有最大值。最小值，我觉得背景我们就给它白色就好了。可是它这边虽然给了一个很浅的蓝色，通常我会觉得说应该也可以啦，反正很浅的颜色嘛，就是很不可以忽略的背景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新增中间的颜色？中间，所谓新增加中间的颜色，就是我希望它只要超过，例如说。30个百万，就是这个，我不希望说他用那个，就是假设我去用自定的方式输入30个百万，请把这个数值改成30个百万，然后我希望它背景就变成红色。我希望它背景要变成红色。那接下来这个中间值呢？中间值颜色稍微设深一点。例如说，我不是要用中间值，是用自定。例如说，25个百万，那最小值不变，最小值我就不输入了。各位，你大概知道，就是说，那个每个月大概就维持在20个百万。可是，如果他今天这个值超过30个百万，我就希望他用红色来去呈现的意思，而且是背景哦。好了，确定。所以我们现在大概来去看一下，这边是不是前面都是蓝色？蓝色，中间好像变稍微颜色比较浅了。刚开始的时候颜色好像还比较蓝，然后慢慢到中间的时候，背景是不是有变颜色比较浅一点？后来又变稍微深一点，深一点，甚至有慢慢偏出2019年1月居然。有偏到紫色，有看到吗？甚至到了这个就是我们在讲2020年10月开始，通通都是红色。听得懂我意思吗？这才叫视觉化分析。听得懂我的意思哦。Excel 是不是做统计图表？对，没错。可是你如果可以的话，那个就是希望老师你就指定学生说，那你这张图你要加什么？也许就趋势线也算是视觉化分析，对不对？
你就是要鼓励学生来去把这个资料让它自动说话的意思，这也是一个训练哦。这样没问题哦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画这一个好吗？我刚画这刚那个。个背景让他找不到那个在背这景，边，在这边，这个背景在纸里面。在纸里面去找格式化的条件，这是 Excel 的功能哦。这真的是 Excel 的功能，只是 Power BI 拿过来使用。所以我再讲，我就讲右边那一个，因为我不喜欢用这个蓝色跟红色，我把我喜欢用的颜色来告诉你。所以我再做一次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先下课休息一下。就是这个，我这一次会讲得比较快一点。你看哦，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同期比较，就是说跟上一期的比较。所以这边画出来的概念跟这边画出来的概念其实是一样，它只是呈现去年的那个值是多少？所以呢，来，我们去做格式化，先选到这个表格，去年进口总值在这边，在这边，你要选到栏位的这个去年进口总值，请把它请把它设定格式化的条件，例如说背景色彩，背景色彩。那背景色彩，我这边我其实这边是可以不用动的。去年进口总值，我会比较喜欢最小值是白色，然后呢，最大值我自己去制定，制定为举例来说，超过30个百万，30个百万，我改成这个。浅一点的红色，我只要有就好了。可是我会增加一个中间我会用一个很浅，因为是背景我都希望它用浅一点，很浅的蓝色。然后中间值那就是25万喽，25个百万，25000000，我会比较喜欢用这种方式来呈现。因为是背景，所以我尽可能都用浅色，然后确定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浅浅的，就是前面一刚开始一直都是浅浅的，直到了2019年开始颜色好像有点深，可以吗？好了，那你会说，诶，那为什么不像左边这个值？因为这个时候。是在讲2020年啊，对不对？2020年，好，以上是提供给你参考，还没结束，只是你先画到视觉化分析就好了。